某一个森林里有两只啄木鸟，它们很喜欢互相攀比。有一天，它们降落在一棵大树上面，说谁能捉过这棵树，就会得第一名。就这样子，它们开始了比赛。两只啄木鸟在树的两边不停地啄这棵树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它们啄完以后，这棵树会倒哪一边呢？朋友们，找到正确答案以后，写在评论区，我在那里等你们。上一题答案：这艘小船到底是谁叫过来的呢？正确答案是，前面有好多小石头的人叫过来的，因为他把小石头扔到小船的另一侧，形成波浪，让小船飘过来。朋友们，你们猜对了吗？